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8月14。箴言21章21節安尼講：追求公義甲仁慈的，就找到活命甲公義甲永恆。三角來祈禱，愛願追求公義甲仁慈的天父，願感謝你，主啊！你是至善、至真、至聽的全能上帝，你的名佇全地受大的尊重，你的權能運行佇宇宙中，你的信實到佇萬世代，你的慈愛永遠直直。主啊，求你監察阮的心，阮毋是只求家己的利益，閣較要緊是要愛較無你的公義，遵趁你的旨意來行。主啊！求你將仁慈的心放佇阮的內面，互阮會通體諒軟弱的人，關懷有需要的人，了解得罪阮的人，互阮毋是只用嘴講仁慈，乃是用實際的行動，活出基督的疼。主啊，互阮佇生活中會通認真追求公義甲仁慈，安尼，阮就要找到活命、公義甲永恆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，阿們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